我们首先来关注产业放映单元，片单呢共包括八部制作中项目入围影片和三部特别关注影片，这些作品都将提前与观众见面并倾听他们的意见，这将为影片的后续制作提供宝贵的参考。那其实这些影片中呢有不少就是金鸡创投往届的优胜项目，比如说《生息之地》《我和我母亲的疼痛》，他们在金鸡创投完成了从剧本到落地拍摄的飞跃，如今呢又在这里迎来了被更多人看见的机会。另外，本届金鸡国产新片展将展映15部国产电影，其中开幕影片是《无价之宝》和《漫漫长日》，闭幕影片呢是《三大队》。那片单当中呢还包括一些曾经入围各大电影节影展的新片，比如说曾经在 FIRST 青年电影展获得强烈反响的《银河携手》。是的，看得出来金鸡百花电影节致力于为电影制作的各环节全过程保驾护航，让许许多多萌芽中的好创意汇聚成中国电影蓬勃生长的浩瀚森林。